今年的影像旗舰手机打得异常的激烈，而 vivo X300 Ultra 在登场前就有着极高的关注度。纸面上这台机器确实没有什么死角，把硬件规格拉到了新的高度。那在实际使用了半个月后，我也确实有了不少新的看法。所以这一期视频，我们准备给这台年度旗舰一次完整的影像体检，聊聊它真正的一些亮点，还有短板，以及它到底适合什么样的人群。在开始之前，先来看看我们用它拍摄的样片吧。其实早期纳西族像这样的火塘房子，包括我小时候的时候就在火塘边长大的塘，包括我们围着篝火打跳呀，纳西族有打跳嘛，而且那个时候一直跟就是爷爷一起，就是最纯粹的那一份感觉。火嘛，这个东西它其实是更原始的状态，它是在民族还要之前，民族的概念还没有成立，它就已经产生了。就我对他的情绪是比较复杂的一个状态，又是敬畏的，又是安全的，因为在自己的安全领域，很多时候你让我放下火去跳舞，我可能没有那么自信，但一旦我拿上火的时候，我的状态可以立马切换。我的扇子是属于火跟我的手非常近的一个道具吧，因为烧伤还是蛮痛的，就是不可避免的。但是我们火人就会有一个笑话，就是一旦你烧伤了，说明你要长功了，那就说明你要变得更厉害了。在我的概念里面，火就是一切文明的开始，不管过了多长时间，火还是火。我们是天气之子，其实去哪儿都下雨，但我没想到我们今天拍火也在下雨。你走。这不给个3连？好了，我真的在等你们3连。鬼知道我们去丽江纳西族这个地方有多难。言归正传啊，我还是第一次用手机拍摄这种非旅拍的这种题材。当然，我们决定这么做的是因为这台全新的 vivo 旗舰确实给了我们太多惊喜。仅仅是在拍摄的时候，它的画质在手机屏幕上的直观感受就非常棒。所以在第一个 part， 让我们来先聊聊它在视频上的专业表现。想榨干这台手机的极限画质，当然还是要从它这条专业的 log 曲线说起。光从机身的动态范围来看是很出色的。我们今天这个场景的光比其实蛮大的，光比很大，对啊。然后我们还备了特别多额外的光，想降低整个环境的反差，因为毕竟是手机嘛，我们会有这种刻板印象，觉得手机的宽容度它一定会差一点，我们要把暗部多起亮一些，实际上用下来并不会，它和我们摆在旁边一起用的微单看不出很大的差距。Dancer or a lawyer or an astronaut, that's cool. Or if you wanna ride a bike or ride a song or run a marathon, it's up to you. All you gotta do is. 那用 log 模式拍摄视频，确实是得到所谓电影感的一个小捷径。这个在我们之前在英国 X200 Ultra 的那期里边有详尽的介绍。那这条 log 曲线和之前的表现一样，还是在安卓机中可能是最舒服的。那我们看到它在高光和暗部都保留了足够的细节，肤色也比较友好，而且这次这条曲线全焦段的所有镜头都可以使用它，甚至你可以在 4K 120帧的情况下使用。所以这个 4K 120虽然说它能开启 log， 但是这里边会有一个点，就是当我们开启了 log 以后，你会发现它 ISO 起跳变低了。是的，是会损失动态范围，极有可能是它的 DCG HDR 或者这之类的 HF HDR 之类的功能在高帧率下是没法启用的。没事，不重要，我都听不懂。翻译成人话就是一定要挑它毛病的话，就是在 log 下这个 4K 120帧的画质表现不是很好，所以大家在暗光情况下可以慎用 4K 120帧啊。但怎么说呢？毕竟 4K 120帧很多相机都没有，所以这我觉得也不是什么太大的可以苛求它的点。这也是一种取舍嘛。对于120帧的内容，肯定是抓到比拍好更重要。当然这次 vivo 更新了一个专业的 Pro 模式啊，那个比较专业，我们放在最后一趴。
先让我带你们了解一下。那这次能让手机的影像观感上了一个台阶的，我觉得最重要的还是它这几颗镜头，特别是增距镜。这次的3颗原生镜头分别是14、35和85毫米，那这还是和上一代 Ultra 保持了一致。那对于手机来讲呢，就是 0.5、1.5和3倍3个焦段。当然，我非常开心得到一个原生的35，也就是大概1.5倍的这么一个焦段。当然，你经常用的1倍，也就是说大概24到26左右的这个焦段，它是缺失的。我可以跟你说为什么？因为现在的手机摄像头呢，它为了兼顾多焦段切换。它会在一个镜头里同时做2个焦段，对吧？那它最优的解是什么呢？这颗镜头的全采样是1个焦段，它的中心采样是第2个焦段，那么这2个焦段刚好就是差1倍。你看它14点一下，刚好就跳到28。那第2个镜头为什么做35呢？因为裁一半刚好是50。这样它就从14、28、35、50都是几乎是原生无损出的。14毫米这颗超广角镜头没有变啊，5000万像素，支持 OIS 的光学防抖，适合拍摄风光和建筑。那35毫米的这颗主摄比起上一代换了一个更大的底，85的这颗也有所提升，增加到了7级的专业防抖。所以你看到我们边走边拍，使用85缓缓后跟的这种画面，在稳定性上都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。好看，抬头，对，好看。那这一趴其实是为了测试 vivo X300 Ultra 的长焦部分，这也是我觉得这台机器最不虚的部分，所以我们特地来到了云南野生动物园。时隔4年，我们又回到了昆明。好可爱啊！我不知道还有多少人记得米老师跟土拨鼠吵架。还有多少人记得，就是米老师跟那个环尾狐猴薅他的头发？对，你胆好大呀！哎呦！还有多少人记得米老师跟我被那个长颈鹿吓出表情包了？就又回到这里，其实还有挺多感触的吧。当然，这4年整个影像上变化也特别多。就比如4年以前，我真的很难想象。来动物园拍野生动物，我会想到带手机出来当然现在我只需要拿着 vivo X300 Ultra， 然后配一个它的官方的这种手机壳，专业的壳，拿一个长焦的镜头，这样看，咔，我们就可以得到这样的画面。300 Ultra 你不用它那个长焦套件，你就用它85毫米这颗镜头的裁切，也能裁切到170和230 2个档位。我们实测下来发现，这2个档位照片在经过算法以后，真的都还不错。就是哪怕没有那个长焦套件的情况下，但是当你有了长焦套件，比如说这个200跟400这2颗长焦套件的时候，你会发现得到的照片跟视频确实是 next level。为什么在演唱会这样的使用场景会非常的合适？包括还有来动物园，因为很多像这种的，它不让你带专业设备，特别是演唱会越来越严了。饺子来，你工资的一半都在看演唱会吧？啊？去年半年确实如此。像这样的套件，你在演唱会的时候，你之前有？我专门租了1天体验了一下。你租了1天？你知道公司有吗？之前那个我租的是300 Pro。有，公司有。当时没人跟我说啊，他们说没有。多少钱？多少钱？多少钱？演唱会场馆外面都会有这种租赁啊，还有现在已经火到这样的了。对，就是这种带套件的。因为他不让带相机进去。对，很多人就是会觉得这种会方便嘛，比相机方便多了，好操作。我们往前一走，就应该是你被薅头发那个地儿了。那个薅头发的环尾狐猴还在啊？环尾狐猴也没有。也没有了。环尾狐猴也没有了，为啥呢？也少了。环尾狐猴应该是没有了。已经刚刚说2年以前已经没有小浣熊喂了，然后环尾狐猴整个动物园好像也没有了，所以干什么大家都要趁早，真的。我有点伤感。
我真的有点想哭。你哭的点为什么跟别人不太一样啊？为啥呀？啊，怎么了？不行，我今天这个妆化得很好看，我不能哭。好多事情你永远以为他会在，就是当时只道是寻常。我以为一直都会有的。你变恩了哎！我不是。哎，我掉眼泪了。但朋友们，我们这是一期评测视频啊，米老师走心了。看到的有福了，一看是评测视频就不点进来的人，就少看了这一段米老师的真情实感。顺道跟大家说一下，当然这块跟长焦没什么关系。你看 vivo X300呢，现在不是第三方的，它是官方出了一个这种官方的壳，它所有的镜头全部都集合在一个这个圆圈里，这个圆圈刚好是67毫米，也就是说我最常用的黑柔镜跟 ND 镜就是减光镜，就是相机上的配件，它也能用。对的，它的黑柔镜跟减光镜，看第一层是黑柔，第二层是减光，那我还有 vivo log， 那我真的可以拿它拍到。我不知道大家觉得这些画面怎么样，我就是今天这样出来的。所以我记得4年前我还拿着稳定器，拿着脚架，拿着长焦，我就来到这个动物园。当然，这个套件67毫米的口径，你还可以拓展一些意想不到的东西，比如这颗变形宽荧幕的镜头。这个是我一个特好的朋友老冯，他自己逆向 Kova 变宽镜头做的一个变形宽荧幕的转接器，而且就这么寸，就是67的。对，然后实测下来真的能用，刚好很适配那颗85毫米的长焦头。所以这个67口径，我觉得第三方的厂商可以多做一些配件，多增加一些好玩的一些滤镜，所以我会觉得可玩性还挺高的。现在是哦，猕猴了。花了活就没有了是吧？生宝宝去了。哦，生宝宝去了。去坐月子了。刚米老师哭了半天，结果人家只是去坐月子了。这何尝不是一个美好的结局？我还以为就是再也见不到了呢。笑死！白哭了，白哭了，没事，哭一哭更健康。对。当然，这次 vivo X300 Ultra 首次搭载了一个叫蓝图原色摄像头的这么一个东西。那另外呢，它还新增了各种各样的这个胶片的风格，比如说追光、浓郁和冷白。这个滤镜的绿色真的是非常的理光，你能看到那种绿色的，它的明度跟饱和度都偏低。你开启了这个追光的这个，你这里边进阶，你可以把柔光开到弱，所以在有像这种强光的地方就很好用。I will sing of my Redeemer and his wondrous love to me。就是其实那个光还挺爆的，但是那种光爆在脸上，但是它拍出来还是它把高光揉掉了。对对对对，我觉得真的很不错。我不是说它就能代替理光了，但是朋友们，理光现在是个理财产品。有这么一个东西，它能代替个80%左右的效果，发个朋友圈完全没有任何问题。而且朋友们，如果你买理光的话，它有2个版本，一个是28这个焦段的版本，一个是43这个焦段的版本。你没有办法一台机器同时有2个焦段，你只能是通过裁切，然后去实现。它裁切的话，画质就会受损。肯定会是受损的。但是你有这个 vivo，它天生就带3个摄像头，它还能拍超广角的版本，所以怎么选？可以在弹幕上跟我讨论一下，我觉得挺夯的，因为我刚在这试了好一会儿啊，我会把这个用的参数放到这个位置，如果大家想抄作业的话，就直接拿就好了。但是啊，一定要在阳光充足的情况下再开启这个。除了拍照方面，我比较推荐追光这个滤镜以外呢，视频方面它也增加了2种电影风格的滤镜。这么多年了，大家应该已经看到电影感3个字已经很累了吧？个人觉得拍摄电影感有非常多的方式，也有很多的东西都可以叫做电影感，但我觉得最省事儿的可能还是加个遮幅。所以你现在只要点开这个选项，你的画面横向占比会直接填满整个屏幕，自动的切换成24帧，这样就会呈现出电影的色调以及胶片的颗粒、光晕和暗角。当然这个我会持一点保留意见，因为在我看来帧率从来都不是电影感必备的，就是说它是24还是29.97还是30帧，这不是你影响电影感的一个决定性的因素。
那如果你喜欢这种倾城的色调，也可以选择这个 Film Look 这个风格，颜色的质感还不错。如果是非严肃创作的话，我觉得倒是可以拍一拍，这是完全不一样的风格。所以当然这是鱼和熊掌啊，一旦你用了这2款滤镜，你的画面宽容度会有一定程度的受损，在光比非常大的时候，或者说在暗光的时候，不建议你使用。所以如果你有一定的调色的需求，或者说你有一定调色能力，我还是建议你直接拍摄 vivo log。那既然提到了 vivo log 啊，接下来就是我认为本次给我们这类创作者最好的一个更新，就是 vivo 的专业 Pro 模式。哦，这 UI 已经是大变样了，它有这个 LUT， 而且它不光有监看，它可以烧录哦。那也就是说，我们可以导入自己的 LUT 在上面。对，而且对于我拍摄的体验来说呢，有一个你自己比较擅长和习惯的风格的 LUT， 你在这个 LUT 监看下去调整光线，可以达到最佳的效果。这一次的 LUT 监看终于是比上一代准确了很多。另外，直方图、波形图该有的都有，甚至连假色都有。那专业模式的整个 UI 给我的感觉很舒服。但是峰值应该再多给2个档位，就比如说现在的峰值就是1个档位，峰值的颜色是否可以调整等等等等。但除此之外，我觉得整个 UI 非常的清晰了，专业模式啊比苹果的 UI 要好，又比 Blackmagic 那种第三方的软件其实要亲民一点，因为那个又有点太复杂了。但是有一点就是防抖它只有1个档 ，Blackmagic 是有比如标准，比如说增强等等等等。它没有把那个传感器本身的防抖和那个机身防抖分开选项。对的。介绍一下，如果你觉得200跟400手持拍视频不够稳定的话，这是我们发明出来的一个新式的握法，会稳很多。还有一点就是不得不说的，它这个 UI 的一个缺点，你看你录的时候它是弱体式的。哦，我刚才用的时候也发现了，你不知道在录还是没在录，对，我总是要反复去再看一下，哎，我是不是在录？因为它没录的时候，这个 rack 也是红色。对，我们在用电影机的时候，包括在用索尼的时候，它其实都是有一个提示强调的开启跟关闭功能，还是个蛮重要的功能。对的，录反了呀，是什么没有录啊这种情况。对。OK。其实现在的手机影像越来越强了，参数卷到飞起，但我心里反而越来越喜欢，或者说越来越看重影像中的这种活人感。哦，我这是新裤子。你要跳舞吗？就比起那些4平8稳的那种大片儿，我其实个人更喜欢旅途中那种带着烟火气，甚至说有点笨拙，但是却真实的画面。用 AI 生成一个我也来跳。那我点会儿啊。鲁师的演出技术，擦不够我再炒就可以了。这绝对够，绝对够，没事，可以跟苍蝇一起互擦的。啊，是吧？对，它是人类的。然后这个龟最多可以活200岁，看，它心率一定很慢。2米的路要走10多分钟，从现在开始我们就这么干，也这么走。我们就能活200岁，凶我。所以比起画质来讲，一切会影响到被拍摄者状态的，让他们感受到有机器在拍着他们的东西，我都是本能上越来越厌恶的。所以大家看到我们现在在旅行的过程中带的机器越来越小，其实说实话，真的开始没有拍延时卷大片了，而是把更多的精力放在旅行中的人和故事。终于混到我会的地方。那句话在非洲话里边是什么意思？就是看，那儿有只狮子，哇，狮子。但往往遇到一些非常美的画面，那作为摄影师的本能反应，还是想把它用更好的设备记录下来。这其实是我一直在左右互搏的一件事儿吧。那 vivo X300 Ultra 是目前比较好的一个平衡，因为它保持了手机轻便的同时，还有着比较优秀的画质和专业模式。那同时也有围绕着不同焦段搭配的增距镜，这确实给创作带来了更多的可能性。对我来说，设备只是工具，能把旅行的体验讲好，能把有趣的故事用影像传递出去，这个才是我最开心的事儿。所以说到最后，不管机器会怎么换，我相信我会一直的拍下去。